看你难受，姑且原谅你一次。我认识草莓也行。我要看在你生病的份上，我就急吧，急，掐过几都行，掐过几都看你看你心情。你这样，在你生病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来，怎么样？哄傻子吗？可以啊。哎。还有这个，你不是说什么？那我就说你这是臭猴子，我真的是拿你没有办法。嗯，这样可以吗？磨人我有点说不出口。可以，那不说磨人呗。对，我就换一个嘛，然后你后面也照样一样，可以，对吧？嗯，好，可以，行。但我觉得你那儿别是那种服软的那个。你这个磨人的臭猴子，要不是看在你身边，哦，不是，你这是磨人的臭猴子，我可真是拿你没办法。是这样，对，都行，反正就是那会儿别真的那个，就就带点，还是带点傲娇跟神奇的那种。那我啊，给你保证，你要再生气的话，我可更难受了。这是臭猴子，我真的是拿你没办法。你说你老，好了吧，那么多就是我。尽管最只有自己的世界。